今天来这一道客家韭菜酿苦干，买一点新鲜猪肉。老板多少钱一斤？30。这么贵啊？来，老爷看，这就是看有没有新鲜的苦干卖。哇，有哦，好新鲜哦。挑几个了？这个自己家在楼顶种的韭菜，要的时候就上来滚一点，挺新鲜的。加点适量的盐、淀粉，蚝油，生抽，胡椒粉，一个鸡蛋，好，搅拌均匀。好，腌制好了肉末，把这个韭菜倒下去，加点香油。好，搅拌均匀就可以了。这样一个一个，用筷子用这个线塞下去。等到这个油温有四五成了，就把这个苦干放下去，按小火，现在两面金黄色了，加点适量的盐，然后加点水，水不要太多，然后小火慢慢焖。不要太多，水太多了，这个线容易出来。好，把这个调好料的倒下去，然后开中火，好了，马上出锅。一道美味的客家韭菜酿苦干就做好了，我来先试吃一下。嗯，好香，吃起来一点都不苦，而且还清凉解毒。这道菜有荤素搭配，营养又美味，喜欢吃吗？喜欢吃你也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请记得点赞关注我哦，谢谢观看，下期见。